我们看 BB， 它的 ABC 的话哈，是那个 S 的一个那个事件哈，为样本空间 S 的三子级，那也是一个事件，是利用集合的运算表下列事件，叫 ABC 至少有一个发生啦，就是 A 发生或 B 发生或 C 发生嘛，那就是 A 连 B 连 C 嘛。哦 ，A 发生或 B 发生或 C 发生的，这个就核事件了。这是第一小题。那第二小题是均发生 ，A 发生而且 B 发生而且 C 发生的，哦，这是交集。三 ，A 发生但 B 跟 C 都不发生了，这意思就是说哈 ，A 发生而且 B 不发生而且 C 不发生的，哦，就是说就是那个。A 发生嘛，啊，且呢 B 没有发生，且呢 C 没有发生的，啊，这个事实上也可以写成多少呢？写成哈，这样也可以啊，就 A 哈发生，但是 B 或 C 哈两个呢都不发生的，也可以写成这样子的，啊，这个事实上等于啊，实际上是 A。交集那个 B 连 C 嘛，啊不发生，或者 A 发生且 B 不发生且 C 不发生。好，所以呢写这样也可以，哦，啊写这样也可以啊。